是天王木村拓哉跟老婆工藤静香是日本演艺圈的模范夫妻档，育有的两个宝贝女儿木村新美以及木村光希也都在演艺圈发展，平时也会在社交平台分享家庭趣事，一家四口幸福生活让人羡慕。工藤静香51岁生日前两天，夫妻俩也意外被拍到一起到惠比寿公园遛狗，途中工藤静香突然走开，买了一支冰淇淋陪她一起吃。频繁的互动中就可以看出他们老夫老妻。甜蜜的画面就像是一对热恋的情侣。因着日本最近名人离婚新闻满天飞，突然见到木村拓哉和工藤静香的照片，犹如眼帘，令不少粉丝格外幸福又温馨，更直呼结婚那么多年还能那么甜蜜，真的好不容易。